大雨天跑众包需要注意什么？哈喽，我老姊妹儿，今天沈阳下了大半天的雨，所以视频都是雨下的小一点了，抽空拍的。那么今天跟老姊妹儿分享一些下雨天跑单上的小技巧，你们可以自行补充和参考。第一点，手机一定要做好防水，一定要，手机一旦失灵，一旦坏了，你手里所有的单子都会被你搞砸的。如果早上出门的时候没自备防水套，那么可以随便找一家商家，从他们要一点保鲜膜，把手机多缠几圈，能解决防水的问题。鱼儿去年用的就是那种一次性的防水套，这种也可以用，就是充电不太方便。后来我就安装了这款磁吸的支架，自带防水套，还能充电还防水，就是比普通的支架和防水套会贵一点。第二点，一定要买好一点的雨衣，这样你一整天衣服都不会湿，便宜的那种根本就不行。鱼儿之前买过，跑几单之后它就会往里面渗水，浑身都会湿的。而且雨衣一定要买分体的，行动比较方便，不要买雨披。还有鞋套一定要买，雨一旦下的时间长，鞋肯定会湿的，鞋套要买比平时大2码或者3码。第三点，下雨天跑众包比专送更吃香一点，因为恶劣天气单能多一点，单价能高一点，所以说建议大家多挑一些高价单抢，或者是抢一些别人加钱的转单，或者有智能奖励的单子。第四点，建议开启同城模式，关闭派单功能，这样大厅上的单子你就可以随便抢了，不怕单子多，就怕单子乱。如果你开进单模式，它就会给你乱派单，不顺道东南西北的瞎给你派，这样呢就会浪费很多时间，还跑不到钱。第五点，雨下太大的情况下一定要下线了，姊妹们不要再送了，等雨小一点了咱们再接单，不要贪图眼前的小利，因为和我们自身的安全比起来，怎么算都是不值得的。以上5点是鱼儿给老姊妹们总结的雨天跑单事项，希望对新手的老姊妹们有所帮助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拜拜。